子曰：吾有知乎哉？吾知也。有比夫问于我，空空如也。我叩其两端而结焉。子曰：凤鸟不至，何不出图？吾已以服。子见资催者，免衣裳者，与鼓者，见之，虽少必作，过之必趋。颜渊喟然叹曰：仰之弥高，钻之弥坚，瞻之在前，呼焉在后。夫子循循然善诱人，博我以文，约我以礼，欲罢不能，既竭无才，如有所立卓耳，虽欲从之，莫由也已。子疾病，子路使门人为臣，病见曰：久矣哉，由之行诈也。无臣而为有臣，吾谁欺？欺天乎？且愚与其死于臣之手也，吾宁死于二三子之手乎？且愚纵不得大葬，愚死于道路乎？子贡曰：有美玉于斯，运毒而藏诸，求善价而沽诸。子曰：沽之哉，沽之哉，我待价者也。子欲居九夷，或曰：陋如之何？子曰：君子居之，何陋之有？